采访报道。不止新版加州照彩即将上路，加州的彩票局将要新增一款刮刮乐，每张要价$20。不过呢，头奖的奖金高达了$500万，因此呢，彩券局亚太主任陈富坤就预估了，新版刮刮乐推出之后，也会在华人社区热卖。强调现刮现中，惊喜加倍。蔡县爷陈富坤手拿新版刮刮乐彩券，向华人社区解说刮刮乐的各种好处。不止中500元以内能马上向店家领取奖金，而且从100元、500元到最高奖金$500万都有机会当场中奖。20块一张，头奖是中到$500万，马上拿。这里年轻市局，刚是那个礼拜一有人中这个10万块。但是到今天为止，500万还没有人中，希望你们多买，下个月可能是你的。一张要价$20的刮刮乐，虽然比起1块钱一张的加州照彩要贵上20倍，不过中奖几率更高，而且只要中500元以上的奖金，还可以获得财神爷陈富坤的免费财务咨询，安全有保障。超过500块以上，你们要到我们公司填表。如果中大奖的话，如果是中人，你应该要先看到我，我跟你聊聊，钱将来怎么去用，我们会给一个 free consultant。但全新的刮刮乐彩有500万奖金，可以一刮就中，直接拿。不过陈富坤还是强调，中奖凭运气，欢喜就好。以上是东森新闻用字机会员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